今天的网络温度计，我们要带您来看看哦。那么就是台湾人不想去中国玩的话是什么理由呢？用这样的一个问题丢在网络上问了一年，我们来看看什么样的理由来到第一名。好，那么第一名呢是这个台湾觉得不想去中国玩，是因为觉得中国大陆的人民素质低，会当街吐痰。因为是过去一年，不知道现在还会不会当街吐痰哦。这个你如果到比较先进的大城市去，应该不会有这样的状况。像上海、北京应该很少吧？你可能到一些比较二三线城市，maybe 还有这样的状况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他写第二名哦，这个统计出来是10000多人担心资安的问题，被逼给个人资料。这可能是没有去过大陆的人才会有这样的疑虑，因为走在路上人家会跟你要个资吗？应该不会吧。另外我们带你看空污严重哦，这就是不要去北京了哈。这个北京每天雾茫茫的哈，这个你看天你就想说这现在到底是几点，对不对？清晨起来7、8点怎么雾蒙蒙，好像半夜哦，不晓得。另外我们带您看到还有一个这个担心是觉得生病很麻烦，不敢就医，因为毕竟我们在台湾生病很方便嘛，健保啊，然后满街都是医院啊，方便。那你到了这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去哦，所以就会比较担心，不敢看医生。那你去玩担心什么哦？你就带点药去不就得了吗？哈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到，这是去了不想打卡炫耀，这个应该是比较个人的哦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到到中国大陆去，因为他们有网络长城，所以你去那边真的上网比较不方便，没有办法上 LINE，或者是你要上脸书，你很想上，但是有点麻烦。但其实你办漫游应该是 OK 的哈，所以这应该都是不太懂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像是还有一个理由，大家觉得说不能血拼，没有什么东西值得买的，那就是取决于你的荷包，你要不要买。另外，我们带您看没有出国感，被大楼包围，好，这就是讲城市的问题。另外还有担心吃的问题哦，担心很多假的食物，还有最后一个呢，就觉得还要办台胞证，有一点自我矮化的感觉。那你出国不是也要办签证吗？所以我们带您看到这个是台湾人不想去中国玩，有各式各样的理由。那排行榜在这，网络温度计跟您做分享。